你那个车哪有法嘛？太撇了，晓不晓得？3万多块钱的车开起出去真的是丢人。哎呀，我觉得3万块钱的车已经够可以的啦。你再那么买个5、6万块钱。嗯，我是咋个说？经济有限呐，没得法的呀。我有钱了嘛，可以拿着用东西。啊，你这样子的话，我到时候又前期的。你上一会儿你不是说你没得了吗？你还有？那说明得我上10多万也没得，我卡多得很，看嘛，一张卡10多张卡。那是你留。啥嘛？说白了都是那么多人朋友，对不对？哪里是干嘛？我这一次性给你再打10万，上次2万6万块钱我要。你那个整起我怪不好意思的，真的啊。我说的买个3万多块钱车已经够不错的了，你要超好。你要给我买个6万的，我真的是服了你了。还有一张卡，还有一张卡呀？你办那么多卡，你记不起得到密码哟，你哟。这记不是，你记起多。要是我的话，我都没法，我都记不到哎。现在好多了，3万了。嗯。好像去了，咱还是签个那个借据哈。好的好的，放心嘛。开车以后要慢点，晓不晓得？知道。莫那么着急。我就说买个二手的嘛，好练技术嘛。你要买个新车，新车不划算的嘛。你那个难免走到路上磕磕碰碰的，我跟你说嘛。请取出您的现金。直营无需办理其他。哎呀，骑了几万块钱，取了那么久，取了3分多钟，那个机子操作太慢了。好，多忙点退卡。哎呀，OK。够了。嗯。够了。我是一个普通的人，我是一个有梦想的人，沿着儿时我想走的路，从不回头也没有悔恨，经过多少风风雨雨，流过多少委屈的泪，风雨之后才能见到彩虹，没有随随便便成功的人。